就是我的初恋女友。啊，果然优爸还有故事。我觉得在这个世界上，是爸爸的前女友，他根本就没有想要跟我结婚。两人座，就这么大。告诉你一个小秘密，我们就是在这个沙发上。婆婆一句话威力这么大，对着满桌都摆不下筷子跟碗哦。她就是问了一句话：难道你已婚？不想听结局吗，各位？ I could be red, or I could be yellow, be blue, or I could be purple, be green or pink or black or white. I could be every color you like. 又要来了，还有爸爸和妈妈。耶， Hello， 又见面了，我是优妈。我是优爸。我们今天来高雄的IKEA，坐在这个小沙发上，在这个小沙发，两人坐的小沙发。还记得我们上次影片跟大家说我们俩的求婚现场吗？他根本就没有想要跟我结婚，而且他都以前为另外一个女生办过这个，他都没有这么着急为我办，我当然心里我就会更加慌。我没有，这个我从来都没跟你说过。没有，有没有，有，难道你已婚？就是出租屋的那个小沙发，刚才回忆起来就这么大，还没她舒服。两人座就这么大。告诉你一个小秘密，我们就是在这个沙发上造出的悠悠，大概是这样吧。大概是吧，大也没有概率别的什么了。大概率好像就是这样的。啊，但是接上次的话题啊，我跟优爸求婚的那个视频里面说，优爸其实没有想要跟我结婚，优爸极力否定，他说我是有想过的。对啊，我说不是，你一点都不主动，你都没有主动的去办你的犯罪证明。我就扯出来了一个事情，你记不记得那个女生的名字？她叫什么？然后你再说一次。你记得她吗？所以她被你这么一提，她真的是这个名字了。这个必须逼一下，因为要保护那个阿姨。哎，这也没有叫这样名字的人还是挺多的啊。那到底叫什么？她叫是爸爸的前女友。前女友。你俩恋爱多久？2、3年吧。哇，这么久啊，在上海谈的恋爱。对啊，她是哪里人？我记忆当中，江苏的。对。我为什么知道这个女孩的名字和信息呢？是因为就是优爸还不光是填写了无犯罪证明，还有就是填写了一些表格，就申请和这个女孩结婚的一个表格。但是我不是特意去查的，是优爸让我整理他的书柜，那我指定就要整理呀，对吧？太可怕了。然后我就看到了，但是呢，我都不记得女人的这东西可怕之处是什么？我没有当场跟他说这个事儿。咱俩结婚8年了，第一次，优爸知道，我知道这段往事。你看，我可以把它整整隐藏8年。我自己都不记得有这个东西放在哪里，什么之类的。八卦来了啊！你要不要回忆一下？就重新的唤起你的记忆和这个女孩的点点滴滴。给优爸点时间吧，他现在可能有点懵，他有点接受不了。想起来了吗？我想起来一个很难忘怀的事情。我来问你来答。好，你和这个女孩是准备结婚对吗？女孩也像我这样逼婚吗？还是你是自愿的？其实也是跟你有点类似啦。现在想起来，但是他也怀疑我是不是其实在台湾是有婚姻状态的。哦，现在不知道大家对于在大陆的台湾人是什么印象，但是在当时真的就是新闻上有蛮多这样的例子，包括报纸杂志就是有这样的骗子。后来为什么没有结呢？
他的父母亲也是比较传统的，他们就觉得说一定要有一个房子，然后就希望是在上海。哇哦，那难度很大哎。对，上海的房子其实和台北的房子差不多的价格，核心区可能都还更贵一点。我就说我们可能能在台湾买得起，但上海呢，应该是没有办法做到的。哦，那他的答复呢？后来就是他父母亲那边一开始也说可以吧，但后来可能有发生一些事情，那导致他有一些，我感觉他后来态度有一些变化。那发生了哪些事情呢？我觉得有一个可能我们家也要负责任的地方。所以你爸妈有见过他吗？有啊。啊？你爸妈这么重视他？你爸妈在咱们俩结婚之前都没有看过我哎。啊。你有见过那个前女友的爸妈？有啊。那你们当时很传统的双方家长见面？对啊。这个是我们俩结婚之前完全没有的环节。是在哪里见的？上海。上海见的。对。双方家长吃了饭吗？吃了饭。那吃饭的状况和乐融融吗？和乐融融谈不上，为什么？因为双方讲的话对方都听不懂。这也是我妈妈和我婆婆遇到的状况。一个讲国语，一个讲普通话，一个是带着客家腔的国语，一个带着各种方言的普通话。对我们来讲，听懂是不困难，因为我们习惯了各种方言腔。但是对老人家来说，这是一个很大的问题。你说刚才有一点是因为你们家人的原因，可能导致整个事情的大转变，那是什么事件？埋下了种子。就是我爸妈刚到上海的第一顿晚餐。这个前女友，她就自己下厨。然后做了一顿那个晚餐要给我爸妈吃。当时你俩是同居吗？对，详细的我不记得，但是我记得是摆满了整个桌子。这个真的很大陆就是待客啊或节日，真的会做一大桌子的菜，起码8到10道、12道这种。对，白灼虾，满满一盆。然后还有螃蟹。好像是不是大闸蟹我忘记了。那就很典型的江浙沪招待客人的产品呢。对，然后还有鳝鱼。哇，那你前女友还是很不错啊。她厨艺是相当可以的。还有鱼，1条的蒸鱼。反正就各种的摆满了，很丰富吧。很好啊。对呀，这个女孩不错啊。我爸爸坐着就很开心。然后我妈一上桌就问第一句话，整个场面就冷掉了。我觉得后来影响了整个后面的事情。一句话，对，我婆婆一句话威力这么大，对着满桌都摆不下筷子跟碗哦，她就是问了一句话：怎么没有菜呢？你女朋友是因为想要招待二老，所以做的一桌子的肉没有青菜的意思吗？不是。它里面只有一个菜，我也以为是青菜。我说啊，有一盘青菜，其他都是鱼虾肉嘛。可是我婆婆不喜欢吃青菜。我这样回答之后，我妈说没有鸡呀。对，我婆婆喜欢吃鸡，超级爱。所以我后来理解了，她觉得一个正经的一桌，如果没有鸡，那就是不正经的。无鸡不成宴。对，大概是这个概念。我婆婆就是我婆婆。你当时不知道妈妈这个癖好？我不知道呀，我这辈子真的是第一次知道。我感觉整个场面就冷下，至少我心里是觉得冷下来。我就不晓得我自己的妈妈怎么会对着一桌大鱼大肉。对啊，怎么会？螃蟹有8只。妈妈不喜欢吃海鲜。让我们再好好理解一次。螃蟹有8只。妈妈不喜欢吃海鲜。没有，我懂你妈。我婆婆第一喜欢吃鸡肉，鸡一定要是那种白灼鸡，要蘸橘子酱。第二喜欢的是鹅肉，其他就不要了。青菜只吃高丽菜。我多么懂我婆婆。
当年要是你应该就搞定了。我也是后来才懂的。那也还好，就一顿饭呢。如果说他很爱你，然后呢，你又可以满足他的要求，也是可以结婚的呀。我回来台湾过完年，回去之后他就搬走了，然后就再也没联系了。人走茶凉啊。具体是什么样子？其实女方的父母亲帮他的弟弟在上海周边，就举全家之力去买了一套房子，就是全部住在那个地方。我问你一个细节，就是当你回去上海打开家门，看到屋内发生的变化，你突然一瞬间是怎么样的感觉和心情呢？就是很失落啊！我当时想说，哎呀，应该就是因为，我不觉得他那女方是真的认为我一定要有房子了，但我知道他的父母亲，就是他们的所有亲戚都会觉得这是应该的，毕竟当时的习俗是这样子，大环境是这样子的，所以我在想的是，他可能就是扛不住了。但是那你当下有给他打电话吗？没有啊。说哎 baby， 你的行李呢？很多人在这听啊，跟说书的似的，大家都围在外面看，听得津津有味的。我一说，大家不好意思走了，不想听结局吗？各位，没事留着。你没有给他打电话，说哎 baby， 你怎么行李不见了？我挺错愕的。那你再回，意料之外，情理之中吧。那你再回台湾的时候，你们两个也会联系呀，打电话呀，发讯息之类的，或者是 QQ 啊。那个时候感情就已经淡了，有一点淡了。他们家除了房子的要求，还有其他的，还有那个聘金嘛，对他们也都有一些，也需要，对，也希望有一些符合当地大环境，特别是他们老家。就是按照老家的大溜去走。对。但是优爸刚才说，就是女方的爸妈倾尽家产给他的亲弟弟在上海周边买了一户房。可能有很多网友不是很理解这个事情，但是我特别理解。这就反过来了呀，他家儿子也是优爸这个角色，也要娶媳妇儿啊。那就是一种循环。前女友弟弟的女朋友在和弟弟商讨结婚的时候，女方的家人又重新会啊，那你有房吗？聘金给多少啊？啊，如果他的弟弟和优爸一样，我没有房啊，没有钱，那可能他弟弟的女朋友就会和他前女友一样默默地走掉，再寻找一个可以匹配的彼此。就不一定就是感情是不好，但是真的是这种客观环境下面，特别是女方压力会很大，因为你太特别了，而且周边的环境都是这样，对，别人可能会冷嘲热讽，也可能是闲言碎语，对，也可能是胡思乱想，两个人可能去到陌生的城市，但是父母绝对是要顶着各种亲戚朋友的猜测去度过余生。所以优爸第一个要娶的女孩不是我，他之前是有过要结婚的，还跟我说哎呀我是不婚族，其实不是。哎，所以你的不婚或者是恐婚是因为这个前女友造成的吗？也不是啊，我觉得是这样吧。我一直觉得你要两个人能一起去结婚这个事情其实很难啦，所以我的不婚是觉得我应该找不到。那你是从啥时候开始觉得你是这样一个人？就是我的初恋女友。果然优爸还有故事。我觉得在这个世界上，一男一女要遇到了两个人还能够真的结婚，突破各种障碍在一起，还能够一起生活，再突破各种障碍，我认为这个事情非常难。不难，你看你前女友，你也有跟她打算结婚，后来你俩分手了，下一个就是我，咱俩也结婚了，所以你看你真的就是可以谈一个结婚一个，谈一个结婚一个，你是具备这个能力的。被你这么一讲好像是。你看前女友啊想要结婚可以，我觉得我遇到了，下一个我啊可以，我觉得我遇到了，对不对？有道理。破案了。
时间点，对，悠悠说的对，两个人能不能结婚，其实就是时间点的问题。如果说女方是不是25岁？不是，如果说我早一点遇到优爸，我绝对不会喜欢这个男人，因为我觉得他又老又穷。如果说我年龄再大一点，再足够的沉稳，心智再成熟，我也不会和他结婚，因为我觉得我为什么要这样？就是我明明可以选择更轻松的生活方式，我不要这么累。婚姻前大家都平等，人人都有选择，没有对错。但是恰巧就在那个时候，我就需要这么一个人，他就出现了，所以一切都是命运的安排。因为你们两个是凑巧，凑巧，绝对凑巧。好吧，那这期影片就分享到这里了。大家一直好信儿的八卦呢，也是答复给大家了。如果你们还有哪些细节，或者说哪些疑问不懂的话，可以在下面留言，提出你的好奇的细节，没准我们会加更一下，让优爸再给你们具体问题具体分析。很典型，优爸这个事情很典型，而且真的很真实。因为本来就是真的呀。啊，因为本来就是真的。好，那就下期影片再见吧，拜拜。在悠悠来了频道首页的右上方呢，点击加入就会进入加入会员相关页面，可以选择悠游粉、优爱粉或是优福粉。选择好之后呢，点击蓝色加入键，这时候就会出现付款页面，填写信用卡的安全码，打勾套用至所有装置上，点击右下角结账，完成。这时候出现页面，欢迎你加入悠悠来了频道会员，直播室等你哦。我是优妈，我是悠悠，如果大家喜欢我们的话，记得下方留言哦。对，还有订阅